那所以他就特别去选了一个就是低剂量的胸部的电脑断层。那其实他做完之后，就报告就跟他说了，你是有结节，而且结节其实它有一点点毛玻璃状，请他要到医院去追踪。那他完全都没有任何的症状。对呀。那对，直到其实不到1年哦，他开始就觉得他会轻微的咳嗽，而且其实在有时候咳嗽咳了几声之后，他会觉得胸痛。然后他会发现他在工作的时候，其实老师有时候楼梯要上下，他觉得怎么好像会喘。他后来都到医院来，那拍了一张 X 光，我看到都吓到，因为他那时候才30出头岁而已，就肺部非常多的肿瘤病灶，2个肺叶都是。那后来再给他检查，他其实脑部啊、肾上腺就是很多的转移的病灶，那其实就末期了。他后来是肺腺癌这样。另外要提醒大家，其实大家都会去做健康检查。当你被提醒了，你肺部其实有一些结节的时候，尤其是长得奇形怪状的结节，你要特别注意，千万不要轻忽它。我就遇到一个30岁的那个国小老师，那他们那时候就是学校很好，就是有推，就是我们给你加一点点钱，让你们可以去多做一些健康检查。那所以他就特别去选了一个就是低剂量的胸部的电脑断层。那其实他做完之后，就报告就跟他说了，你是有结节，而且结节其实它有一点点毛玻璃状，请他要到医院去追踪。那他完全都没有任何的症状。对呀。那对，直到其实不到1年哦，他开始就觉得他会轻微的咳嗽，而且其实在有时候咳嗽咳了几声之后，他会觉得胸痛。然后他会发现他在工作的时候，其实老师有时候楼梯要上下，他觉得怎么好像会喘。他后来都到医院来，那拍了一张 X 光，我看到都吓到，因为他那时候才30出头岁而已，就肺部非常多的肿瘤病灶，2个肺叶都是。那后来再给他检查，他其实脑部啊、肾上腺就是很多的转移的病灶，那其实就末期了。他后来是肺腺癌这样子，所以这是要提醒大家，当你做这些胸部的检查的时候，其实有2个地方要注意。第一个就是大小，如果它很小，小于0.5公分，那其实你追踪啊2年，甚至它没有任何的变化，那它就是一个良性的病灶。因为人生在世，谁不会有几个钙化？谁无节？对，那其实谁没有过节？你如果大于1公分，那其实我们就会很强烈怀疑它应该会有一个恶性的变化。那甚至是这个结节，如果它很乖，它就是一个钙化，通常它边缘会比较干净。那如果它本身是个发炎的病灶，或者是比较恶性的病灶，它会往旁边侵犯，所以你会发现这个病灶长得就是我们有时候会描述像毛玻璃雾雾的，或者是其实会有一些奇形怪状，跟血管有一些连结的一些病灶出现在那边，那你就一定要去做一些诊断性的切片。小咪好险，你把它弄。是哦。我跟Jason其实从以前有孩子之后，大概2年到3年一定会做一次健康检查，就是这是我坚持的，因为有孩子之后你就会特别容易想活久一点，对，注意自己的健康。对，那因为疫情嘛，所以其实我们4年没有去做健检了，所以今年我就已经差不多趋缓，疫情好一点，我就跟Jason讲说，我很想去做全身健检，但我没有任何不舒服，我只是觉得太久没有做了，所以我们就去做了。然后做完之后，隔2、3天我就接到护理师的电话，这最恐怖了，2、3天。张小姐，你可能要再回诊，我帮你挂胸腔外科，胸腔内科。他说你肺部有个0.8公分的结节，超过了0.5公分。我听到我整个人就晴天霹雳。对，后来我们就去回诊去看。然后医生就讲说，其实你2018年的时候，4年前，其实我就有一个那个阴影，但那时候我没有想太多，所以你没有再去追踪它会注意或什么，所以他这4年已经长大了，长大到0.8。然后他说你看一下啊，其实你这个结节外面就是有那个毛边，然后有浸润，所以其实他们觉得不是太好，然后他是建议我说，就是先住院，他们的做法是住院2个礼拜，然后先切片。住这么久？对，住2个礼拜啊！住2个礼拜，你要先切片，然后等报告出来之后再确定要不要把它切除。那我就觉得这很煎熬啊！我有3个孩子，我怎么可能住院住这么久？然后我回到家以后就开始大哭，我就觉得说天哪，我该不会要死掉了吧？什么这样。后来就想说，那我们多看几个医院好了，看看不同的医生的说法。后来姐姐就把我们介绍到那个台大医院，那后来给医生看过以后还好，杰森就跟我说有一个坏消息跟一个好消息，你想要听哪一个？我说那我先听坏消息。当然啦，他说坏消息就是你还是要开刀，
医生说还是要拿掉。但好消息是，就只要3天就好了。其实医生说，其实你已经有长大了，那它就是不好，你就是把它切掉，也不要再去切片先。就是说他这也不用再去追踪了啦，不用搞对不对？直接一次一劳永逸了。这是切下来的那个照片，就其实它切蛮大的，对，0.8公分。因为它是放大的。不是，因为他说他要把周围0.8的蛮大的，因为要把连周围的东西都切干净，他怕他有组织对到旁边去，所以其实要切到那么这是大。对的。其实就像刚刚说的，我们在肺部的病灶如果是大于0.5公分，我们就要注意。那1公分我们大概就怀疑它可能是恶性。那你如果介于0.5到1公分，你要么就很密切的追踪。那如果像其实，在影像上我们已经怀疑它是恶性，其实就会做诊断性的切片。所以像我们图里面我们看到比较深色那个，其实是在麻醉的情形下，我们会去定位，有打染剂，就是再去定出肿瘤位置在那里，再去切。所以我们看下一张的时候，其实就是它切下来那个病灶，就会除了我们定位点会再往旁边再挖一些比较安全的范围，再看看有没有切大一点，对，有没有往外的侵犯这样。后来化验结果是好的，就是好像也没有任何的，就是不是恶性的了，不是恶性。那我只要每的半年回诊就好了，就安心很多。其实癌前病变最多是我们肠胃科啦，因为只要内视镜可以到的地方，不管食道、胃、大肠啊这些，我们只要可以早期的侦测，基本上这些地方都容易找到早期癌。那么早期癌之前还有一个叫癌前病变，癌前病变呢，我想大家大概可能都有听过，哪一些比较容易引起一些癌前病变？就是说，第一个有幽门杆菌感染在我们肠胃道胃里面的时候，它会让我们胃正常的黏膜变成肠化生，像肠子的黏膜。肠子的黏膜理论上它是个正常组织，但是我要长在胃里面，它就不正常，它胃了就比较容易胃癌。第二个就是我们胃有腺瘤，那么我们的胃部里面的息肉可能分成几个，大家如果去做胃镜，可能都常常听到有息肉，可是有几种，第一种增生性息肉，它不容易变恶性，第二种叫做胃底腺瘤。这一种也不容易变恶性，它大于2公分以上才会容易变恶性，所以这2种组织通常是比较好的，比较没关系。但是如果把胃底腺的胃底拿掉，只剩下腺瘤2个字，那就不一样哦。这一种就会比较容易变胃癌。那我过去就有个经验，有个例子啊，一个60几岁一个餐厅的老板，那他就肚子不舒服，然后来做胃镜。那做完胃镜之后呢，其实他看起来一开始有一个溃疡，可是他溃疡的形状感觉上就比较不规则。不规则的地方把它做切片，做完之后它就有幽门杆菌，也有肠黏膜化生。那肠黏膜化生以外呢，它还有分化不良，而且是高度。因为我们的癌症它通常不会突然间变癌症，它通常会先低度分化不良、中度分化不良、高度分化不良，接下来才会跳到癌症。而且它切出来就是分化不良，分化不良我们就跟他讲说，这个要再做一次胃镜，因为那次只有做切片，这一次会希望说它做一个比较大规模的把黏膜切除或黏膜剥离术啊。就把它整块分化不良的地方把它切掉，他如果当时这样切掉，大概这个疾病就结束了。但是他回去吃完药之后，其实他会改善，这就是他麻烦的地方，就是说很多癌前病变或早期癌，他去治疗它是会改善的，但是他其实癌细胞还在那边，是切掉啊，对，所以理论上正常我们就要切掉啊，而且这种不需要开刀，只要内视镜去切除就可以了。对呀，他就说，他回去要再考虑看看。然后后来。经过2年，我们就打电话叫他追踪啊，叫他回来都不要。2年后，他后来又大黑边又来医院，就再做一次胃镜，那时候就胃癌。然后做完第2段整个检查完之后，他已经癌症第3期了。哇，第3期。那这其实很可惜啊，因为这种像他这一种，经过早期治疗之后完全恢复，这种比例是非常很大的、很多的。我们再来看看下一个啊。小症状该处理吗？若错过黄金期，跟你一辈子。我再讲一个如果最近的冬季，你突然你的长辈们有一些糖尿病或肾脏病啊，什么高血压，他突然皮肤痒刺刺的，长出1、2颗的那个水痘一样的东西有结痂，赶快去皮肤科哈。我今天要讲的就是带状疱疹的抗病毒药物，48小时内效果才好，超过这个时间效果会大打折扣哈。那一天来了一个50几岁的男生哈。他是故意来考我，他就说：“洪医师，我这边右侧的肋骨好痛，会不会是骨折了？”哈，他就说他痛好痛。这是像是外壳的疼痛，不是里面脏器那些疼痛哈。那去照个 X 光看一下嘛，有没有搞不好真的是骨折或者什么哈？那我问他有没有撞到啊，有没有什么激烈咳嗽啊什么？他当时说没有，可是照了也都正常啊。那我也不知道怎么一回事啊，我抽血那些都没有异常。我说他这应该就神经痛。他说洪医师你应该是对的哈。他说其实他早就知道，他说
半年前有一次哈，就是他的皮肤就刺刺痒痒的，然后就长出了一颗一颗的水痘。他以为说就是那个皮肤病嘛，就买个药膏擦，结果那个就越来越大片，越来越大片。他直到大概1周之后，他终于就发现他擦的药膏没有效哈，他去看皮肤科医师，那皮肤科一看，哇，这个已经很严重的带状疱疹，可是已经1个礼拜了，已经不能使用那个抗病毒药了哈，那就开了一些止痛。那结果他来找我那时候，其实已经半年过去了。他皮肤已经完全都长好了，连一点疤痕都没有。可是好痛好痛，他还在很痛很痛。那个就是我们讲带状疱疹的病毒，其实一进入你的神经根哦，那种后遗症哈，你如果那时候有治疗，其实时效会比较短。如果没有那个就痛很久，即使到你皮外面都看不出来了哦。所以那个神经痛，那他已经吃了半年的止痛药没有效，那我当然开了更强的止痛药给他。那他还有开的一些抗焦虑的，很多的那个带状疱疹的痛，因为困扰太痛苦了，甚至有发生那个轻生啊、想不开那种，有没有？那后来。你知道这个案例哈，这个病人后来痛了多久？痛了3年。那现在我在这边当然呼吁一下，50岁以上，现在有一个叫带状疱疹的疫苗，对，哇，太棒了！带状疱疹疫苗现在有2种，比较早期的那个叫做那个活性的减毒疫苗哈，那个大概打1剂就好了，1剂大概花个4、5千块，防御率大概51%啊哈，那治疗那个重症大概66%。那如果是现在新型的哦，你去看可能跟你讲我要打2剂哈，新型的那是一种那个叫非活性的重组疫苗，那大概隔2到6个月要打2剂哈，那个比较贵，那个大概8、9千块。可是那个效果更好，那个大概有90%的保护力。我现在有4支疫苗要打，除了新冠疫苗、流感疫苗、肺炎链球菌疫苗，就是带状疱疹疫苗。我在照顾这些爷爷奶奶，这4支疫苗一定要去打。我们最怕是那个感染到那个3叉神经嘛，3叉神经你会出现鼻子跑到眼睛，会造成甚至瞎眼啊，这些都有可能，所以真的要非常小心。那洪医师，带状疱疹一开始要怎么看？就觉得应该是真的很难，很多开始就是刺刺痒痒，真的看不出来。可是它会出现像那个水痘一样，因为它就是一个水痘的一样的一个病毒，所以像珍珠一样，那有些结疤，就像那个，你就看啊，我弄一个大家就知道，你们以前有时候熬夜的时候有没有？嘴巴这边不是有破皮黑黑的那种，很多就是一开始会类似这样的一个疱疹，当然很痛很痛很痒，因为现在台湾人都很喜欢自己去买药膏来擦啦。我跟你讲说，如果这个季节那个地方出现，一定要先去看皮肤科医师。而且50岁以上才对，50岁要打那个比较那个啦，一剂大概可以维持它5到10年的免疫力。为什么要排挤40岁的人？那现在还是有很多人都碰到这种事都去找民俗疗法，真的这个就真的都对西医好像很排斥哎，对，等到发现好像这些都救不了你，你也来不及了。对，因为我妈之前也有乳癌啊，她好像是 HER2。positive，对对对，然后她一开始发现的时候，也是很多人跟她讲偏方，对呀，就是跟她讲说，我告诉你，你要吃这个东西，你不要去看医生啦，医生我告诉你那治不好，都会讲这个。然后我们家是很观念比较正，就说你就是给我去看医生，医生说什么你就好好的做标靶什么的，要不然他们在就是很彷徨的时候，真的很容易就是会做出一些其他的决定。其实我就有病人就是走进来，然后夫妻脸色都垮下来这样子。我们最怕看这一种，因为50岁左右的女性，一般病人会脸色很难看的进来，代表她的问题一般不会很单纯。她一来就说医生我有硬块，然后而且我就问她会不会痛，我们最希望听到她讲会痛，因为会痛绝大部分就是发炎比较没事，那无痛性的硬块一般就会觉得是比较不好的东西，结果。他一躺下去，我们超音波一照，他只是刚才教授讲的那个很大的那种囊肿，乳房的囊肿很多都是像水泡这样子，那甚至可以长到大概10公分。那一般如果病人没有症状，不会痛，不会说外形变得很奇怪，一般就像教授讲，不会去抽它。再来看我之前他们太太的一些财产啊分配都准备好了，然后呢还去什么生前契约都签完，对啊。结果后来发现不是之后呢，其实太太很高兴，可是我不晓得先生脸色是很平静啊，我不知道是不是想说已经过回来了要过回去，对，大概是这样。先生想可恶，对呀，好不容易有一笔了。张医生签稿也一看下姐的那个乳癌的，有没有看到男生的？有，大概我们台湾现在在1万多个里面有100多个1%而已。男生呢？男生男生就是这样，其实他的预后啦、治疗都一样。但是男生你总不会天天在摸嘛，所以他会往往会晚期发现。你看我你蒙这，你有摸他笑，男生也会有，也会。
治疗比较难。治疗是跟女性的一样，重点是男生不可能做乳房健检，健检了，因为太小，自摸而已啊。这个项目里面还有包括胸腔的嘛？现在我们胸腔内科其实看的不是主要是胸部，我们看的主要是里面的肺脏。那所以在这个肺脏，我们的胸部 X 光基本上只要做健检都会有照这个胸部 X 光片。那它里面的判断其实它非常多的一些数字，因为我们每个人照起来的 X 光片都不可能跟教科书一样都那么的干净。所以常常会打一些什么像什么双下肺野浸润啊，什么这边有一个小的结节啊，什么那边那个地方什么肺间有一些肋膜的增厚，那这个很常会有民众来就拿这个资料说，哎，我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那其实我们一般看到这种所谓的双下肺野浸润，其实我们不会太担心，因为这种双下肺野浸润通常都暗示它可能是一些慢性的发炎机会比较偏高。它那个浸润的意思是说，它的肺部里面就有很多一些不寻常的线条。我们肺部其实里面是有气管跟血管，那有的时候在那个旁边的间质里面就有一些慢性的发炎的组织在那个地方做一些增生，在一般的放射科健检一直在打，因为它看起来那个就是不正常的，他就会把它打。把它写出来，那民众看到就会很紧张。那其实如果来，我们问出来，第一个问出有过敏的问题，大家就跟他说那个就观察就好。第二个是抽烟的也会有这种表现。那另外常会问的是结节，结节这个问题就非常的大，因为它要看它的大小，还有它的样子。有些那个样子哦，结节一看那个样子就会觉得这个就是坏人。但是有些就是刚刚我们教授讲的，他看起来是像穿西装，他可能是好人，到底里面是好的坏的，我们真的不知道。就像刚刚 Mina 那个，对，所以他有的时候如果假设通过有时候接在1公分上下的话，有时候我们是真的很难去判断，所以我们都会跟病人好好的解释，如果他有一些比较高危险的风险的话，我们可能建议比较确定的方式还是要做一个切片，或者是做一个所谓的那个胸部的电脑断层。那一般我们所谓的肋膜变厚这种变化，基本上就比较没有什么关系，因为它比较在台湾比较常遇到这种肋膜变厚，通常都是一些老人家，他可能以前有得过一些像是一些肺结核或一些传染性的疾病，它造成一些那个肋膜上面的一些变厚，那种 X 光片有的时候也会看得到。那我们这边有一个案子，就是说我们有一个病人，他也是一个50-60岁，他是做公司健康体检。那其实他来的时候，他就是说他的 X 光片说在他的右边上面有看到一颗大概2公分多的一个结节。那个时候他就开始紧张了，所以他就拿来医院问嘛。那个结节一看起来，我们在看那个结节那个样子哦，就怪怪，有点像那种放射线那种感觉。那种一看我就说这个应该不对劲，我说我们先做个电脑断层看看。哎，电脑断层的确就只有看到那一颗哦。那病人想说那应该可能可以开刀，那我们就帮他做一些术前的评估嘛。结果很可惜，没想到他全身骨头已经全部转移出去。那个最后的结果出来也是一个所谓的第4期的肺腺癌。那这个病人算运气很好，他有一些可以发现的一些那个基因突变，所以我们给他使用标靶药物之后，其实他现在控制的还不错。右上的地方哈，在右上那个地方就很明显，有一颗很明显的，这个是我们在看到，我们之后一看就会觉得这个就是坏人啊，坏人，对，就是坏人。那我们这个会很谨慎，如果它小一点哦，小一半，只有1公分，又想到我们就很麻烦。我们基本上就是追踪了。那如果有些病人，像我有时候会遇到一些病人，他很谨慎，就像刚刚可能 Mina 讲，他很谨慎，他很紧张的，那我们就会建议就干脆就把那个地方做一个切除，切除下来反而会比较不用那么每天在那边担心。对，像我有个朋友就是近期去做身体检查，就发现就很小，他就不管好人坏人都先切掉，有些就是后来切出来还真是坏人。对，真的算蛮有福气的。哎，这样讲也不对啊。认真看了我的健康检查报告，我发现我自己也有肺结节的影像。那如果已经经过了大概已经有5-6年以上，你那个应该是好人，应该还 OK， 就不会有问题。一般通常要看它的，如果它没有写大小哦，表示它很小。那还有一个女性比较常遇到，可能是像乳头，因为乳头它其实在我们的 X 光有时候会拍到一个结节。所以我也蛮常遇到有患者就是拿着 X 光来说，哎，我长一个结节，那个一看啊就是乳头。那我们这种叫他去重照一张 X 光片，在他乳头那边旁边给他做一个标记，就可以很清楚的把它排除掉这个问题。小郭，你那是2年前检查的？我那7年前。你在找麻烦了。你如果有事早就不会坐这边了。你也活得白白胖胖的。气色越来越好，都比我们好了。那第二个呢？第二个，腹部检查出这些脂肪肝、肝囊肿，还有胆结石和胆息肉。所有的影像学检查哈，它就像瓜哥刚才讲的，有时候病灶真的很小，它只能告诉你可能的趋势，它没办法告诉你它一定100%是什么。
好，那如果腹部超音波看到的脂肪肝呢，其实一般来讲只有重度脂肪肝需要再注意，原因是因为美国现在的肝癌比较容易发生的，不是在于病毒的感染，而是在于重度脂肪肝之后变成非酒精性肝炎，纤维化之后变肝癌，所以重度的我们会提醒要注意。那如果是肝囊肿，囊肿其实跟乳房比较像，它就是比较偏向水泡那一类，绝大部分都是良性的。它其实说真的。真的很担心，就稍微再找专科医师看一下。觉得不担心，你下一次健检再看，其实也够。好，那再来就是有那个所谓的肝纤维化，就或者是另外一句话，常常看到所谓的叫肝实质病变。哦，这一种东西的话，你就要先知道自己有没有一直喝酒的习惯，因为有时候酒精性肝炎就会变肝纤维化。再来就是你要再去验有没有 VC 肝，如果之前没有验过，要验看。好，那。再来就是很常见的，也是所谓的胆结石。那胆结石哦，在以前的时代哦，20年前大概胆结石，你跟所有的内外科医生讲，他们都是建议你啊，没关系啦，你就有很厉害，一再发作啊，常常在住院，再考虑开刀。原因当你要开一个20-30公分的伤口。那后来腹腔镜微创手术兴起之后，肚子打3到4个原子笔。现在不会了，现在开刀。对，现在如果说被诊断有胆结石，然后而且你曾经发作过1次的话，其实大部分的医师就是认为你可以考虑手术了。哦，因为伤口很小嘛。那如果说你以后胆结石，你不小心有碎片掉进胆管的时候，你会变得本来是。甚至在国外是当天住院开刀的手术，你会变成要背一个支架背1个月，所以会把小事变大事。所以现在胆结石如果有症状是可以考虑开刀。那再来有被讲的是所谓的胆息肉，胆息肉一般大于1公分哦，其实不管内外科医师都会强烈建议你要认真考虑手术的这个状况。为什么？原因是因为它比较容易有致癌的可能，像我就一个50岁的一个病人这个案例哦，他是在非洲那边工作的，他当年出国之前呢，他诊断有0.8公分的胆息肉，因为就在灰色地带嘛，所以他就觉得说，因为来看我们也会说，那你可能3个月、6个月再追踪一下，真的可能到1公分，那你认真再考虑开刀。结果他一出国就给我出到。1年多快2年，而且他快2年的时候，他不是因为回来再健检，他是在那边突然间越来越瘦，然后整个脸都变黄。那后来就回来的时候，他已经是胆囊癌，然后整个肝脏转移。对，那很不幸是没有活超过半年。所以你看到没？你刚刚讲到追踪了，他一时转头一忘，常常开始离开医院就忙了可能一忙1-2年就忘了。他如果没有症状，他也不会回来，他是会越来越瘦了。对，因为刚才你又找麻烦了。7年前，因为刚才医师不是讲完说有胆结石的话，就是建议赶快开刀，因为我怕要背1个月。我这个胆结石跟我和平共处已经7年了。对，就是因为其实我本来不知道我有胆结石这件事情，但是因为在28岁的时候，我有一阵子就很常呕吐。对，不是怀孕的，是呕吐，然后会拉肚子，然后而且这2个症状会一起来。然后可能今天突然吐完之后，可能1-2个小时之后我就好了，然后可能过没多久我又开始有这样的症状，但是因为它发生的频率越来越近，然后公司的就是经纪人就跟我讲说，你要不要去做健康检查？然后那时候我就想，好吧，那我去检查看看好了，因为我去看了所有的医师都看不出什么原因。然后后来我去检查完之后，我才知道说原来我有胆结石。然后因为我就问医师说，我为什么会有胆结石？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你是不是常常暴饮暴食？对，或者是饮食不正常？然后因为我就是我工作的时候我可能就不吃，但是我一工作结束我就会很饿，然后我就吃很快，然后吃很多，长期这样。他说你不能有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因为如果你是这样子的话，那个胆结石会越来越严重。所以他就建议我工作的时候包包都要放一些小点心，然后肚子饿的话就塞一点饼干或者巧克力，然后不要让自己那个饥饿感那么重。对，所以我现在有时候还是会这样，但我发现我这样的时候，我的那个上腹部会有一点点痛痛的感觉，因为我吃完东西我就会痛，然后后来我才知道原来也是胆结石的关系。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